赛季初的匹配机制到底有多离谱，这把的话给大家看一下。你看我们一个六阶一单排，然后带一个三排，他们超过六阶三都没有，然后去打一个这个 S 排，你叫我怎么打嘛，对不对？怎么打得过别人嘛？所以说这个的话是比较难的地方。不过呢，现在这个版本说实话，我们如果刷到单排，我建议大家像我一样啊，怎么办？就尽可能保证自己少扣点分，然后我感觉我的上分速度是不差于别人的啊，就是可能也会有一些四排，但是的话我这上分速度还算是蛮快的，因为我们在这种逆风局的时候尽可能保证自己少扣点分，然后这样的话收益是最大的。然后这种局的话也根本就不怪队友，因为这个匹配机制给他们匹配太强的对手啊，那他们打不过确实也很正常，但是我打得过，但是队友的话不一定能够经得起这样折磨，所以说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们就只能少扣点分啊，没办法啦。爬过来一点，能爬吗？挠头又没有挠头，要闪现了，飞不出来。信号不给，几阶？就剑桃级。哈哈，咋？你是真的一点用都没有啊！我靠。这个完全就不会遛鬼啊！这个完真的完全不溜鬼。哎，你一台没亮吗？有点慢呐、啊。他要救他，我感觉不一定啊，别救宝皮，他最好无伤救。这波救不如不救，真的。白送半台节奏，再加上半滴血，这种局还得要努力打平局，还不是好好打平局，努力打平局。想给我包小圈。另外有小可爱想跟主编厉害的话，也可以开箱他们课程，里面有全人类的一个细致教学哦。眼睛看这个水气啊，不要看别的，稍微看一下他血线就可以了。他又死了，20秒搏命，我跟你讲，真的比你六倍六翻三四倍。拆椅子，机子不修了是吧？拆呀，送了一刀又不，现在那个盾牌起来了，我看，超绝三排，我去，浇香水干啥？浇香水白浇啊！香水不好浇，花样太多反而出问题，没办法。我操，一次都救不下来。眼睫毛好长啊，我去。扎眼睛，这个律师就是一个水气的事情，一整局一直在圈内，第一个水气在圈内。哎呦，要丢叉了。他想包小圈，包的不好。你倒是要那啥，那是那啥呀？你要那啥，倒是那啥呀？我的眼睫毛真的很长，老扎眼睛。上学的时候老扎眼睛。这波要死了。